After last night's delay, the Powerball numbers have just been drawn for the record-setting jackpot. Check your 梦想、现实和感悟。大家好，我是 Harley， 欢迎来到 Hollywood。今天这是一个新的地方，这是我们这个卖彩票的终端啊，你也看到了这个啊，不是广告，我是只是讲一下我昨天所发生的事情。那昨天的话，我在这里忙了一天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这边是一个彩票销售点，那很多人都知道昨天的 Powerball 的大奖是19亿美金，多大的一个十五字啊！那确实这个数字的话是有史以来最大的一次奖金，就是 Powerball 包括 Mega Millions 最高的一次奖金19亿。所以的话昨天就忙了，从早上一直到晚上7点钟一直在忙卖彩票。那你看我卖了多少，你看这是仅仅是在我这边透过那个就是我的network 这个网络去卖的一些票，那基本上都是认识我的，要不然是我的客人，要不然是我的朋友啊，他相信我，我买了的话帮他拍照片然后发给他，然后今天会给他兑奖。可是啊，昨天晚上结束7点钟结束之后呢，一直就有人在问我啊，那个结果出来了吗，有谁中了奖啊之类的。然后我就去看，昨天晚上12点多我看还是没有结果，就是连那个号码好像都没有出来，就是最新的号码我忘了是十点多还是十一点钟，反正蛮晚了。按理来说10点钟应该是有那个中奖号码公布出来，但是有没有人中这个头奖那没有那么快。但是昨天连很晚的话都那个中奖号码都没有出来，然后今天早上呢，我一看中奖号码出来了，可是那个有没有谁中奖，他说因为卖的太多了，就是昨天我估计都疯掉了，就全美都在买这个彩票，所以的话数量非常庞大，所以的话还没有统计出来到底有谁中了大奖。那我现在再看一下啊，OK， 你看这是有个 app 点开的话，你看这已经显示出来了，那个中奖号码已经显示出来了，但是下面有一行那个红色的字写的是什么， Prize information will be available upon certification of national results, which is typically 2 hours after the time of the draw. 一般是2个小时后就会知道，但现在已经是，我觉得有12个小时了。OK， 所以我们还得再等。如果这次的大奖19亿的大奖还是没有人中的话，那星期三的奖就会达到，估计超过20几万，就22万可能都不止，至少22万了，不说错了，至少22亿美金。如果有人中奖了的话，那就这个又重新回到了2000万的奖，就是这个大奖会被人拿走，那就是史上最大的一个奖被人中走。那我讲到这个钱哈，就是我们作为电影人，就是我就跟朋友一直就是特别想拍一些片子嘛，但最大的问题其实就是钱。所以的话我也经常梦想着有一天，其实不用我中奖啊，就是我所卖的这么多彩票当中，只要有一个人中了头奖，我就有100万美金的佣金。所以我卖彩票的话，我的盼头就是有谁中奖。所以我昨天特别卖力，从早到晚上一直在卖，然后同时我也在直播，虽然直播没有人看，但是我想尝试一下，反正玩一下，反正我昨天都站在这个地方打彩票啊，填号码来打彩票啊，客人进来买彩票，把他们就在这个范围，所以我就直播了一下。也很多朋友，电影圈的朋友，filmmakers。也在买，他们也都是有一个梦想，就是什么时候中了一个大奖，那可以拍很多片子。嗯，是的，
其实就怎么说呢？虽然是一个好像是，不太可能的一个梦想，但是2块钱一注嘛，所以也没有不会伤，不像你要投资很大，去投很大的，回报率很低啊。2块钱没有就没有，但我首先我不主张大家去玩，就是就靠这个，买个几百块钱的。彩票，然后去碰这个运气啊！我觉得有了大奖，花2块钱试一下是可以的。也许真的是中了个，不要说大奖，中个小奖，有几万块钱、10万块钱也不错啊。那我卖彩票的话，我昨天卖了，我统计了一下，我卖了一共卖了一千一百六十注，Powerball，那我的佣金才100。快多一点，所以的话靠佣金是不行的，所以我是希望有人中大奖，中了大奖我就有100万。OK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然后希望大家都，电影人能够解决钱的问题，当然呢，没有钱的情况下也要坚持，就像我的 slogan 说的一样，梦想和现实，你要在这两者之间平衡，就是有时候你可能一辈子也不可能发财，但是你还是得有梦想，在这个现实的当中要有梦想。OK，拜拜。After last night's delay, the Powerball numbers have just been drawn for the record-setting jackpot. Check your tickets, grab them right now, run to your TV, listen to me as I read them off. 10, 33, 41, 40.